进入夏季以后呢，我们很多大棚种植户啊就开始高温闷棚了啊。这个时候我才想到啊，无土栽培不需要高温闷棚啊，想到无土栽培的优势了。所以这几天咨询我们无土栽培，包括用这个种植袋栽培这一块呢，种植户特别多啊。然后我再详细大家讲一下，我们用这种植袋以后啊，我们这个是番茄啊，看一下我们种的番茄到底效果咋样。我这边的番茄呢，基本上现在是第12层或者第13层的果和花啊，也就是说比常规的6层果打头要高产很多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你看，我们采用的是下面是罗曼啊种植袋，看见了没？啊，种植袋，然后采用了一个一边倒的一个罗曼技术，因为太高以后你人够不着啊，所以说要罗曼。看一下它这个番茄，那可以查一查啊，大家查查，让你看一下下面，你看啊。1、2、3，这个是四层果，5层果，6层果，7层果，来看一下，7层果是吧？7层果，8层果，9层果，这个是10层花。用这个种植袋啊做无土栽培的优势还是非常大的啊！一个种植袋你投入成本非常低啊，一个种植袋9毛钱，你种番茄的话，一个袋子种2颗啊，一亩地就是，1000个种植袋900块钱，然后你再用牛粪呐或者蚯蚓粪呐啊，这些东西又不值钱，这样情况下就构成了一个无土栽培的一个基础设施投入了，所以成本非常非常低，啊，你如果做土壤栽培的时候，你还考虑到闷棚的问题啊。啊，土壤病害的问题啊，然后翻耕土地啊，起垄种植等等等等都是费用，所以说呢，无土栽培这块还是优势比较明显的。所以说每年到一个春茬的时候，啊，一个秋茬的时候，咨询这块人特别多，但是呢，咨询是咨询的，最后啊，做的人并不是说特别多，原因很简单呢，因为很多人都不想第一个吃螃蟹，一看我周围没人去做，为啥我要去做呢？我要为啥要冒这个风险呢？万一我失败以后，不是别人开笑话吗？所以人有的思想在作怪的情况下，有可能会制约你的一些发展思路的。